男人神色慌张，像是在躲避着什么。忽然一声摩托的轰鸣打破了宁静，只见凶手手起刀落，男人瞬间被一分为二。初步调查，男人叫做阿伟，是一名大学老师，他的夹克上还散发着淡淡的松叶香。凶手在作案时丝毫不拖泥带水，他让凶器直接穿过了阿伟的肌肉和脊椎，似乎与阿伟有着深仇大恨。而探员还在现场发现了某种金属碎屑，想必是凶器剐蹭到墙上所掉落的。经检测，金属碎屑里有3种不同的钢铁，并且被反复折叠了20次，而唯一使用这种工艺制作的武器只有日本武士刀。看来阿伟的死与当地的日本黑帮有关。据调查，黑帮在几周前来了一名新的掌门人强哥，而在之后阿伟便出了事，因此强哥有着重大作案嫌疑。探员找到强哥时，他正在用传统的竹子进行刺青。面对询问，他表示自己有不在场证明，并且他与阿伟素不相识，不可能杀死他。而探员也注意到强哥的双手仅剩7根手指，2根关键的小拇指也都无影无踪，所以他不可能操控武士刀杀死阿伟。探员来到了阿伟的家中进行调查，这时一个小男孩拿着武士刀就要朝探员身上砍去。好在他们及时反应了过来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小男孩长着一副亚洲面孔，他表示自己是被阿伟收养的。案发当天自己正和阿伟吃饭，下一秒阿伟好像看到了什么，然后疯狂逃窜。当自己再次发现阿伟时，他已经是一具冰冷的尸体了，而武士刀也是在案发现场捡到的。当男孩得知阿伟的死与日本黑帮有关时，他想起2周前有人来过阿伟家中，在秘密交谈着什么，并且男孩还拍下了那个人的照片，对方正是强哥身边的私人保镖。通过采集武士刀上的残留 DNA， 探员有了一个惊奇的发现，小男孩遗留在上面的 DNA 居然与强哥高度相似。强哥或许是男孩的父亲，强哥从日本远道而来，或许就是为了杀死阿伟，然后拿回亲生儿子的抚养权。但强哥却表示，他找回自己的孩子完全合法，保镖也是他派去与阿伟进行和解的，并且走的都是正规的法律程序，自己根本没有必要杀死阿伟。为了找到更多线索，探员重新调查了案发现场。他们发现一旁的花圃中正喷洒着杀虫剂，而这种杀虫剂就散发着淡淡的松叶香，也就是说，凶手是在这里追杀阿伟的过程中，凶手肯定也沾染到了这种杀虫剂。与此同时，警方在送男孩回家的路上被一个女人拦下，并劫走了男孩。从女人口中得知，她是男孩的亲生母亲。强哥在他15岁时给他刺上了满臂的纹身，并侵犯了他，自己就是在那时候怀孕的。经过核实刺青，发现确实和强哥之前做的属于同种工艺。女人继续说道，她不喜欢强哥，但孩子是无辜的，为了不让孩子出生之后走强哥的老路，所以才带着孩子逃到这边，并想办法把男孩送到了一个好人家手中。看来强哥还是与阿伟的死脱不了关系，虽然他自己没有了动手的能力，但作为帮派老大，这种事儿根本不需要他出手。经过对所有接触过强哥的人进行筛查，最终探员在酒保的后颈处找到了杀虫剂残留。面对铁证，酒保虽然承认自己杀死了阿伟，但却否认是强哥指使的。不过在目前已有的证据面前，他说的这些都是徒劳。可探员依旧很疑惑，强哥已经是个有权有势的老大了，为何要翻山越岭的过来寻找孩子？如果只是说他想寻回血亲，也不可能隔这么久，这里面一定另有隐情。因此探员调查了强哥的犯罪记录，他们发现强哥的血液样本在这10年间发生了变化，而只有接受过器官移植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探员突然想起，强哥身上的纹身皆是用竹子，因此墨水会深入皮肤，导致汗腺堵塞，从而使得肝脏衰竭。而强哥拥有这么多刺青，他之前肯定做过肝脏移植，并且按照这个进程，新的肝脏也坚持不了多久，所以这时就急需一个能够适配的人进行肝脏移植。亲生儿子无疑就是最好的选择。原来强哥费尽心思的想要将亲生儿子带回身边，并不是因为良心发现，而是为了给自己续命。或许阿伟也是发现了这一点，所以之前在和保镖的谈判中并没有将孩子送回。事出紧急，探员立马找到了强哥，而强哥竟然绑架了他的亲生儿子当作人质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探员成功将强哥击毙。案件至此，真相大白。都说虎毒不食子，但我觉得各位也别太相信这句话。感情是建立在陪伴上的。假设一个人我记忆中从来没见过，但对方突然站在我面前说我们是亲戚，我内心不会有丝毫的波澜，因为我感觉两人的关系其实和陌生人没太大两样。